请多谢，你们有这样的机会，真的是增强我们真正架杠的台湾人。但是阿伯的心情身份证，敢那一半台湾人，真正碰到真正申请身份证的，真正的台湾人。我们办任何的事件，到户政事务所，或是到邮局，无论到阿是出国办迄个passport， 嘛是同款，爱用你到底是虾米人，就是用迄个证件当作你是虾米人。十几年前，我去纽西兰。我甲迄个高沙族，我是高沙族泰雅尔族的，大雁，罗加辛瓜拉啦 ，luck， 所以迄时因为有两个是，有两个伫海关的时，两个台湾人，较年纪较大的台湾人，伊是爱到迄个纽西兰去。到他的儿女哈亲家访问还是探亲，所以我伫伊个后壁看到Republic of China， 这个 China 是中国啊，所以你是中国人这样，就不是啊 ，No。那刚好那个年纪大的需要帮助，我就帮助他。说虽然这个 passport 是 Republic of China， but not we are not Chinese， we are really really Taiwanese。那当跟海关这样谈的时候，from Taiwan， 哦，从台湾对台湾，所以安尼较顺利。虽然较慢，但是真正是这个证件是你是一半的台湾人，因为外国人嘛是当作你是中国人。但是有人像这个台湾人，那么多的年轻或者那么多的台湾人说，我也是中国人，也是台湾人。那我们高沙族的原住民更巧妙了。虽然我不是中国，但是我道地真正的台湾的主人，话是好像不丢是台湾的主人，但是不像真正的主人，不像真正的主人。我现在60多岁，从30、40年前，我们那么多的年轻高沙族原住民来到都市的时候，真的是为了工作，为了子女教育，对山顶的签刷到都市，为了生活，为了孩子的教育。虽然跟平地的文化在那边冲突，所以一冲突一样的也是被看不起，平地的人看不起高沙族，高沙族也是看不起平地人，就这样相恨了。那相恨，无互相了解时，就误解啊，误解冤家都来了，对不对？没有夫妻也是一样啊，家庭父母子女嘛是同款啊。虽然是一家人，但是假若没有互相了解、谅解、谅解，只继续下去，成为好像。误解下去，没有好好去解释分清楚，那这个恨呢，而且对家的亲和力，或者是父母亲对儿女的之间的关系，那冲突一定继续。只有了解，然后分享你的心情，好跟爸爸妈妈说，或是爸爸妈妈也有权利，也有义务，把你的心情也跟孩子说。但是30、40年前，那么多的高沙族，
已经快到领薪水哦，因为为了误解，然后跟平地年轻人吵架，一窝蜂的高沙族，那时候我们称山地人，就走掉了，宁愿不去领那些薪水，恨到这种地步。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关系，造成这样的成果？要怪谁？我们都不能怪谁，因为咱的环境就是安尼。但是环境会当改无？环境会当改无？会啊！你认为这个环境对你好，还是对你无什么感情，还是无什么意义？会当改做另外的环境。但是今仔日中华民国这个环境。会当改无？你哪知？真困难啊！你要哪改？你怎么要改变这个中华民国？迄时你入到训练 TCG， 让台湾民政府法律的训练，才会当了解啊！你还没有进到。台湾民政府那个观念，你可以改吗？没办法，空气有好无？有好无？看你几十摆，我是我们高沙族，1988年、1989年跟1992年跟有涵尼原民会第一届第一任的主委的还我土地的主谋者之一啊。抗议啊！因为很多土地传统领域，本来既然高沙族原住民是台湾主人，但是是不是真的主人？不好了。那问题高沙族原住民马是赶快自我认定、自我肯定，马是没有做一个自己的肯定、自我确定。你是这边的人的时候，赶快，没有一个成为主人的角，主人的角色，主人的条件，是为什么？我们都一直在想，以前没想到啊，不要紧了，这不是我要想的了，这不是我的领域了，这东西政府啊。这东西政治家了，这东西立委了。你看，我现在投的是立法院的委员，特别是原住民的立委，跟我们还我土地没有多少人呢。只有真正了解高沙族的需要的立委，才会跟你在一边一边这一样了。现在我对还我土地，还我土地！你喊大声！哦，有一个高沙族，既然说喊我土地，这个另外一个说喊我太太，喊我太太说，不是还我太太，怎么这个是还我土地呢？是为什么？太太造起了，被平地人拐诱了。不只是拐诱，是他自己可能愿意啊，才会被拐啊。所以有的人说很我偷对，很我太太。所以整个的观念，整个的领域，还有你处在的环境，那时候没有接触到台湾民政府的时候，这个观念，这个环境真的不容易改。你们知道陈水扁，当他第二任选总统的时候，只要你们选上我，我们把中华民国改国号，宪法要制宪，中华民国爱改国号，宪法爱改做咱家己台湾人的。制定的宪法，安尼
动算了哦，哦，那时候我们几个高沙族也去那边跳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哎呀，哇，听个哗一个，啊，你阿弟动算啊，动算阿弟啊，动算哦，高沙族也不会讲台语，你嘛是赶快动算，嘛是讲台语动算的，当选的。这个第二任呢，阿弟讲。我袂当做，就是袂当做。为什么？就任中华民国总统，至少有四个条例。第一个，我要遵守中华民国宪法；第二个，我要实现中华民国宪法，来帮助中华民国人民。无讲台湾人民哦。是中华民国国民，你看恁即卖身份证是中华民国身份证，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啊，唔是台湾身份证啊，是中华民国。我们已经习惯了嘛，你的身份证呢？一看中华民国，啊，你的 passport 中华民国，所以阿弟就他看见。这个四条当中呢，就任总统的时候，104条，违背誓约者，你既然是就任中华民国的总统，违背誓约者，104条，104条，铁板阿扁啊，了哦，104条是什么？死路一条啦，死路一条啦，阿弥阿弥会当违背吗？他可以违背吗？所以阿弥我话未当者就是未当者，无未安怎？阿弥讲无未安怎？因为他是中华民国的总统嘛，而且我们也很清楚。没有美国总统的贺卡，没有办法就任。原因是什么？你们初级班有听过了吗？是什么？因为受美国的委托拿掉，所以你一定要听大老板啊，才会就任。咱已经没听到，唔捌听过，对不？还没有进到我们台湾民政府，捌听过不？捌听过不？拢唔捌。所以我给您恭喜，真的是恭喜各位，因为你知道本来不可能的事情 ，impossible， 但是砥砺带罪 ，I am possible， 有没有？Impossible, I 一撇 am possible， 本来不可能的，但是因为你的参与，你的人物参与 TCG 台湾民政府，什么拢会当改，这就是台湾民政府甲中华民国无同款。因为中华民国是流亡的、逃亡的、逃难的，咱清楚嘛？既然都亡到台湾，受到什么国家、什么政府委托？蒋介石、美国，所以简单的代志，流亡的人会当永远踮伫台湾无？因住踮伫台湾会当袂？不行，袂用。亲像我多亡你的厝，救命救命！为着生活，恁遐尼阔的土地，你甲我讲好啊，亚父，这个土地啊，互你管理，管理到三十年，还是40年、50年了后，30、50年以后。被我管理的让老板非常的高兴，但是所有权状还是老板的，
我有权利会当甲老板即个土地会当解决，还是决定老板的土地？我有权无？我有权无？无啊！这是真简单的道理 ，logical， very easy， 非常简单的一个逻辑思考。今仔日中华民国流亡到台湾，嘛是同款。你捌听过无？中华民国特别离开，捌听过无？捌无？有啊，有诶唔捌，还是有诶拄啊听到，还是对秘书长来听到。这是全世界咱秘书长用人权。用人权控告美国，原来控告美国，控告一个国家是不能控告的，因为国家是免诉权，在世界的法律，那免诉权唯一的是用可以用人权，所以这也是秘书长的智慧。2006年10月24日第一次控诉美国用人权。所以最后在2009年判决五项，我们就复习一下。第一项判决破括什么？台湾人民没有国籍 ，stateless。第二个，即马的政府，中华民国的政府是无受到国际上承认，没有受国际上的承认。那你知道中华民国参加 WTO 是用什么名字吗？贸易，世界贸易，他们是用台湾独立关税领域区。这个关税领域区是只有被占领的地方才可以用这个关税领域区。假如你是一个独立的国家，当然就假如台湾是一个独立的话，当然就用这个台湾的名字。可惜，台湾不是独立的国家，中华民国更不是独立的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因为它是流亡。所以流亡是受委托哪点？所以今天我们要接中华民国这个执政呢，是我们都在被中央，我们台湾政府训练，从初级班、高级班、法理点招、职务点招、职权训练，最起码这个五官。但是因为最近只剩下300-400位的训练名额，所以你们要听得清楚，参加高级班就是要预备接这样的工作，是非常大的使命。真大的使命，一个人的生命付出这样的生命的代价，若不是你了解，那不是你自己的智慧，你自己的人脉，你自己的时间，你自己的气力，假如没有透过这样的心智、尽心、尽意、尽力来付出的话，那很可惜，你就没有办法进到中华台湾民政府的整个的架构下。所以今天，我想秘书长已经也告诉各位了，你们有准备心不？有准备心，那就继续来探讨，继续更认识整个的台湾民政府的架构跟存在的意义，控告美国，还有现在228刚刚过的228 2月28号第二次的官司。所以这个上一次的判决，第三个就是现在台湾人民还是活在政治炼狱中。你们知道政治炼狱吗？炼狱好像是只有听而已呢，不知道什么意义。这个炼狱就是
束缚你的自由，管制你的思考，然后控制你整个的 领土，整个的生命财产，都在危急下，都在危险的边缘，因为把你控制，你没有办法自由。请求我告诉我，大家差不多，大家差不多在活在台湾至少15000年以上，有的人至少10000年，那有的人说6000年，不要紧，长久不要紧，但是到今日，我高山族的土地是什么名？你知无？保留地，只有保留地。那保留地的意思，让你暂时保留哪边了？不是你的主管。所以有的说啊，这是你的土地的所有权，所有权，你居住的所有权，但是整个都是被控制。所以只要中华民国要的，你不为共，你没有话讲。这个是今天高沙族土地的问题，会当解决无？这个土地原住民高沙族大家差不多的传统领域，会当解决无？会无？哦，安尼一半声音啦，因为你们不知道。台湾高沙族的土地，嘿，很珍贵呢。我以前在司马库斯，在那边将近5年，司马库斯巴基伯共同经营一个部落，将近200多个，大大小小。我在那边的时候，只有三家一起共同。然后他们问我，我是牧师，我在那边照顾。司马库斯教会，那都是基督徒，都是基督教的，所以跟我说，牧师，你要怎么联合，然后怎么去共同，这个共同的目标怎么做？只要你们想认为怎么做，应该可以继续做。所以我两次带他们到以色列参加基布兹，以色列基布兹是共同经营，领住吃生活还有教育都一起。那我们两次去观摩的时候，他们回来更有信心。以色列是像沙漠地带，都是黄土，很多都是石头的。但是今天以色列他们用科技改变土地、土壤，然后植物、沙漠都可以种植植物，厉害不？厉害不？全世界台湾的农产品是第一流的，第一流应该是更丰富啊，本来就是丰富，对吗？但是在这几年当中，农产品都一斤，本来一斤80几块，有的降到多少10几块。啊，那农人可以生活吗？气不住，气得要命。那大学生22K、23K，我以前说这以为是 K 是老 KK 的，LKK 的，原来是薪水的。那这样的事情生活真的是。已经动乱了整个台湾人民，所以今天我用简单的，还有最后，好，我还没有讲完。第三个是政治炼狱嘛，哈，第四个是美国是台湾的主要，哎，相反的，台湾是美国的主要占领全国。然后最后一项就是被告者，你要全权帮助原告者他们的需要。以后我们会再谈这个，全世界也很难找到，特别在台湾，我们秘书长
控告美国，竟然被告的帮助原告的，我安尼提有这样的天地吗？你控，假如我控告你，已经控告到不得了，最后你还是帮助我，我安尼世界吗？龙母啊，跟他让必须定。控告美国，然后美国的所有情资，所有的整个台湾的真相，都是原文的帮助必须定，因为必须定英文五告紧俏，啊，英文非常好，所以我们看新台湾论，还有战争史回顾，你看他做的，转台湾不得理耶，所以。这个就是我们进到台湾民政府一个领袖者，他能够整个了解台湾的真相，又控告美国，美国又帮助让了台湾民政府必输定，这样有够吗？有够吗？这样够了一个，真的找不到这样，所以天佑台湾，他真的很谦卑。他说，秘书长常常说天佑台湾。好，那我们看看，这是台风的漩涡了哈。咱要洪台嘛哈，洪台来时会惊不？哎呦，到别的县袂惊啦，到你的岛就是。赶紧哦，赶紧，别让困哦，起来哦，起来，风台来哦。但是你在都市可能感觉不出来，不过那些砍棒哈、嘛是危险哦。虽然在都市，那我们在乡村的就哇惊个，但是高沙族不赶快。我在小的时候，在小的时候台风来了。特别是前面那几天，因为水越来越大，我们就去抓鱼。台风的时候，我们就进到河边去抓鱼，因为只有这个机会才看到鱼、啊。然后真正台风最强烈的那一天，我们就没有下去。然后台风快要觉得我们自己感觉的时候，虽然没有电视啊，以前感觉的时候，已经爸爸妈妈那个祖先的智慧就告诉我们说。可以再下去，那还在下雨，又去抓鱼，又去抓鳗鱼，这就是山上的生活。那但是我们看看，这个洪台，洪台他的本质，他的意义，只有破坏。洪台是只有破坏，然后。人的生命、财产都很大的损失，一惊恐惧，然后把我们整个的土地，还有整个的家里财产、农产品都会被压榨和破坏。幸好那一天那几天的动荡不安，都去都市的洪台去，最怕是什么什么到什么程度？淹水，对，然后还要再清理、哦、那假如说被淹到泥巴都跑进到床铺，跑到一楼，哇，这样也是会惊、哦、那土石流大家要心，我会影响周边的，甚至假如说台风差不多一半以上台湾的话，就真的是毒流到整个台湾。改变路线的方向，它无孔不入，而且是最本来我们习惯性的，已经不是常理了。那今天我用这个洪台来最形容今天的流亡中华民国。那我们等一下会看到底有什么相干，我们来看看哦，这是。台风眼中心眼，一般洪台是赤道以北国际
换日线以西亚洲太平洋国家对热带气旋的一个分级，在整个的定义里面要达到12级，就是每秒32.5米以上或是小118公里以上，都这个是蛮大的台风的飓风。从1959年到2004年，这些海域呢都月份平均在7、8月到9月，这是一般在科学家的估计当中，强度台风，你看他们的能量相当于上百个氢弹或10亿吨黄色炸药，哦，厉害哦！所以我们都不知道，那科学家统计的，好，这些名称由这个14个国家地区提供，那造成的死亡呢？从1947年到1980年，这个是比较旧的资料了哈。这边50万呢，比地震还死亡人数还多一点。所以这个洪灾，我用形容，就以中华民国形容，用这个洪灾来形容中华民国，来看看中华民国。我们看看1912年到1949年，以前咱知无？迄个中华民国的宪法内底有台湾无？内底有台湾无？无。土地有台湾无？嘛无。有台湾人无？嘛无。所以流亡的中华民国来到台湾，所以他们没有改变中华民国的宪法，只有增修条文。只有增加他们认为的台湾地区生活上的条件跟条文，表示他们还要回到中国了。整个说外蒙古啦已经独立，或是西藏啊，这个都是啊，这个东西中华民国宪法，所以都没有办法改变中华民国宪法。所以今天是台湾人都跨出。哇，蔡英文可以当选了，是第一任，他们讲说第一任台湾总统呢，对不？第一任台湾总统对不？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跟台湾真的无关系，只有关系的是因为我们是被统治、被殖民的台湾人，因为我们身份证阿扁挖掉。我们台湾政府只是还没有执政，但是我们先预备。这样的事情可以看见，我看过去的，他们认为五权宪法，这个不必看了哈，这个是以前的，我抠出来看看。那就你看中华民国在台湾的总统，是最凶流亡的。是不是真的总统？是不是真的总统？不是，他只不过是这个地区的领袖、领导者而已。所以我们告诉他这个地区的领导者，结果台湾人一般台湾人，还是民进党、台联党说：“你看，你们跟中国同路人了。”因为因无了解中华民国是什么款的，好。我们看看蒋介石逃亡到台湾，我们看看这个时间呢，实际上他们建立中华民国是在1911年，然后到1949年呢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消灭中华民国，所以就逃到台湾。哦，那时候李宗仁是总统，结果他们要来到台湾，怎么会成为说中华民国的？当时整个中华民国，但是告台湾，刚才蒋介石结果自己封为总统，没有选举哦，他自己封了。好，然后自行宣布，他说：“哎，中华民国的都是
迁到台北，这是他也是自己宣布，自己宣布，因为他要整个所有的台湾人、台湾土地都要控制掉。这是当时的蒋介石，所以他们用在1947年228事件以后呢，就开始戒严时期，全世界蛮高的一个戒严年，有多久？将近38年的戒严时期，全世界是独一。那联合国为什么会否认中华民国代表中国？那是在1971年的时候，他们在联合国，那中华民国说：“诶，我们也是创始的会员国。”结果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差不多花了十几年的时间打入，然后跟别的国家邦交，他们。当然有理由，而且是熟悉，就是安尼啊。蒋介石夺门到台湾，起码台湾不是中华民国啊。当然，蒋介石不是中华民国代表啊，伊是流亡的人啊。我们看看达赖喇嘛，西藏夺门到印度，有没有逃亡的？有没有去干涉印度？不干涉到吧？有干涉到吗？能不变成难民营？哎，还好，美国也在帮助这个西藏在印度的一些的经费。那今天中华民国夺门到台湾，实际上应该是成为蒋介石集团逃亡到台湾，因为已经习惯说中华民国。中华台北，中华台北，像高沙族打直棒的，你看，他们都是阿密斯，当中有没有阿密斯？我们这边有没有阿密斯？阿密族，阿来，阿外，嗯啊，好，还哦，阿外有嘛哈，好，不错，我们几个，无论是阿密斯、布农族，有几个打职业棒球，甚至到美国，也是蛮大的一个。震撼，结果拢是摕迄个中华民国流亡的迄个旗啊！中华台北，中华台北，实际上是中国台北了。那这个为什么要分别中华人民共和国？让毕淑敬武讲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简称什么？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简称什么？中国。所以夏荫州，那是前任的参谋总长还是副参谋总长？他讲一句话：国军跟共军都是一样的，中国军都是一家人。你在那个退伍的将军在中国有几个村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还没拍到，最好能够拍到更好。有两个将军村，将军川，在中国。你看，比部落还要宽哦，非常漂亮。我听人讲，将军哦，底下生活哦，结果嘛是继续领咱台湾人的血汗钱，18%嘛是，互因继续领，安尼有合理无？我好厉害，还没到民政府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听过这样的事？把听过不？我嘛唔捌，我做牧师也没有听过这样的事情呢、啊。我来到民政府才学到这样的事情，所以真正台湾的真相了解，一定要在台湾民政府。有几个学者，我们在谈论这个台湾的真相的时候，他们学 有的人说啊，我们台湾那么多的法学博士，至少有200多位，那难道比不过你们民政府的秘书长一个博士吗？我说当然比不过啊，
他说你有什么证据？我单单呢，中华民国，假如你推翻了中华民国，你少来了，你还会在大学当教书啊？会不会？你看徐永明本来是好好的，另外一个在大学，然后有时候受到牵制。那有不少的教授谈到真相的时候，也是受影响啊。那真正跨出台湾的真相，敢若咱台湾民政府，我们去扫街发文宣的时候，啊，不可能啊！恁敢若恁台湾民政府，我唔捌听过，像那电视无出来，电视新闻都没有看出来啊，都看不出来，也没有从那边出现呢，啊。哎，那可见我们发了那么多的文宣，还有在《中国时报》《联合报》还有《苹果日报》还有《自由时报》，等于都没有看过吗？请问一下，我问一下你们在座的，还没来到民政府的时候，这我们从去年开始登的报纸，有看过一次的请举手。好，等一下，唔捌跨过的请举手。好，等一下，这个也不能怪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就看封面而已嘛，没有去注意到。那假如注意到了，哎，这个台湾民政府到底是什么？有人说啊，这是诈骗集团，哇，卖去啊！哦，夫妻的那些冤家，结果一个是公务员，一个是自己开公司。先生说我要去，太太说，好人骗了呢。结果先生说，我几岁好人骗？我几岁了，怎么还给人骗呢？这个我们自己会有定见，自己的自主嘛，自己有自己的看法。但是这些。把文宣传出去的时候，同样有不同的声音，有的支持，有的反对，说你们都是拐诱，好，甚至于真正的拐诱，真正的诈骗集团，你去看看邮局，有的人在你后面，啊，你的东西掉了，这个一掉的时候，把那个卡片就拿掉了，然后就跑掉了，有的。还甚至有的当公交人员还被骗200多万、100多万，不听过不？最老输呢？哎，你们来到民政府有没有被骗100万？有没有？这个实际上我们吃住虽然吃的比较简单，但是这个要给我们训练。哎，后摆让台湾民政府执政的时候。先生一定都要回家，我先告诉各位哦，我已经加入4年多了，以后我们执政的时候没有应酬这个事了。今天的太太还是今天的囡仔，爸爸呢？爸爸去开会，一看爸爸去开会，在那底下饮酒，就囡仔说：“什么？爸爸开会啊？”爸爸底下领酒呢，哦，这个有的看不到爸爸，晚餐看不见爸爸，不是有一段新闻在那边广播吗？爸爸早一点回家，来吃晚餐。让台湾民政府执政的时候没有这样的应酬，干净利落，所以你们要预备心，习惯应酬的。我现在吞论哦，哎，开始学习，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两三天生活在一起，等于像阿兵哥一样，一起。不过我们阿兵哥也回想到阿兵哥，我们高沙组很好笑呢。班长在20多年前的时候，班长就告，因为一个脸都是高沙组原住民，所有的年轻，所有的。这整个的步兵全部都排队，排队以后班长说报数，就很多高沙族
跑到树木去抱起来啊，奇怪，怎么抱树还跑？你说抱树啊，不是啦，一二三四这样。然后我在当兵的时候，我也作弊。我给你们做一个秘密，因为我是住苗栗的，桃竹苗，我们一个连，整个一个连都是高沙族的，很会吃。早餐稀饭那么胖，我差不多要花几分钟慢慢慢慢吃稀饭。哦，高沙族的年轻人他工作厉害，他们怎么吃？两三下就七节溜溜，然后馒头马上吃光。啊，他们就告诉我，我馒头嘞，就是没有馒头了。我就报告班长，我们那时候我们讲是山地人。我们山地人没有馒头了，班长就马上告诉隔壁平地人：“哎，同仁呢、啊？你还没有馒头？有哦。”然后我们山地人呢，高沙族就到隔壁的拿一筐的那个馒头，没有几分钟，马西假尿尿，报告班长，没有馒头了！哇，吃那么快！我真的高沙族很会吃，但是大巴呢，不会输给平地人的；跑步呢，更不会输给平地人；然后去种树木，也不会输给平地人，都强壮，没话讲。结果考试呢，都不及格。这个班长就跟我讲。那时候我的名字是李福浅，还不是亚福夏德。李武轩，想办法，你这个山地人，你的同胞都考不及格，有的零分，怎么办呢、啊？那怎么办呢？要作弊也不行啊。我就想到，因为都是我们同组的嘛，然后我就跟他们说：好，还好只有是非题跟选择题，是非题呢？我说只要讲地的话就是打圆圈，我没有讲地的时候就打叉，那你干单不干单不好。假如说一二三题，一三五题是圆圈的话，我说第一题噔噔噔噔噔噔，哦，当然打圆圈嘛。二噔噔噔噔噔噔，就打叉嘛。第三，哦，马上圆圈。哦，这个班长告诉我说：“李武轩不错，都考及格啊，不但考及格，都是九十几分。”你看我做那时候还没当牧师呢，我也会有这样的作弊呢。不过没有不为过，没有话讲嘛，一定要帮助。不过班长也了解，连长也了解。没有关系，这样的做法是鼓励山地人，也是刺激平地人。虽然很会吃，但是打靶、眼睛视力都不错。不过那时候我已经有一点近视了，所以我都输给我的同胞。好，这些都是题外话了哈，因为我们看大家都那么辛苦，安尼会忝嘛哈。休困十分钟，好不？好不？好，好。